嘉年华第四期开启主题竞演模式，由韩红带队的女队五朵金花和孙楠带队的男队葫芦七兄弟两大家庭正式组建，将在本周的节目中各自举行迷你演唱会展开比拼。在本期节目中，周深和汪苏泷合唱《爱的供养》，这是一首充满深情和宁静氛围的歌曲，悠扬的旋律描绘着唯美的故事。汪苏泷与周深在演唱中像是在诉说一段深情的誓言，使得听者仿佛沉浸在一场至情至性的仪式之中，感受到爱的美好与深刻。歌曲很能触动人心，但是架不住汪苏泷适合唱情歌，再加上周深的空灵，穿越千年只为与你相见的动人情感，在这两位歌手的演绎下体现得淋漓尽致。他们俩真的好吵啊，你听见了吗？他们俩一起，哎呀，不要太难看就行，差不多就行。哎呦，真的。他们俩太好玩了，在舞台上。对啊，他们俩多好啊，很轻松啊。要我让上去了不行，下面。多台2024跨年晚会来临，歌手周深仅分身参加六场。自从2020年以来，周深已经成为同时参加跨年晚会最多的歌手。三年来，他每年至少参加四台跨年晚会，而2024年即将到来，据悉这次参加的跨年晚会将增加到六台，这让人不得不赞叹跨年劳模实锤。2023年或将参加六场跨年相关晚会，具体来看，一12月28日抖音跨年晚会直播，演唱歌曲待定。二12月31日，央视2024跨年晚会将演唱《灯火里的中国》，北京卫视2024跨年晚会演唱歌曲待定 ，B 站2023跨年晚会将演唱《千灯之约》、《Unstoppable》、《浮光》三首歌曲，江苏卫视2024跨年演唱会直播演唱歌曲待定。三2024年1月1日，扬帆远航大湾区2024新年音乐会。将演唱《人间星河》。在2023年以前，周深参加的跨年晚会共演唱了38首歌曲，而2024年多台跨年晚会至少将会演唱10首歌曲。如此算来，算上2024年，周深总共参加了8年跨晚，一共演唱了近50首歌曲，平均每年演唱6首歌曲，而且每年每台晚会演唱的歌曲还从来没有重复过。这样的记录估计也只有周深自己能够创造，而打破他的估计也只有他自己。他的声音清澈而激昂，无论是高音还是低音，他都能够轻松驾驭。他的声音仿佛有着魔力，能够让人在瞬间陷入其中无法自拔。他的嗓音独特，仿佛能够与乐器完美融合，创造出一种美妙的音乐氛围。他的成功不仅仅是因为他的天赋和才华，更是因为他对音乐的执着和热爱。
哎，谢谢谢谢，大家休息会儿吧。真好，扁桃体真好。来江西呀、啊，江西好辣。好了，谢谢各位。宝，你个头！演唱会的感觉。好，谢谢大家。